大家好，我是毛叔叔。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诸葛亮，那如果是三份臭豆腐呢？老板，三份臭豆腐有算比较便宜吗？一份一百，三份算你305就好。谢谢老板，谢谢。这就是团结的力量。哇哦，团结真是好处多多啊！如果你们还是不明白团结的好处，那我再分享一个小明跟小美的爱情故事吧。小美，我们已经认识那么久了。不要。不是，先听我讲完话啊。不要。跟我交往一天，我就给你10元。是不是跟我交往100天以后，你就会变有钱人了呢？原来这就是团结的力量啊。哇哦，希望大家可以透过这几个故事，了解团结的重要性哦。不要。